的是什么呀 ？Bubble， 大泡泡。Hello， 今天我跟 Claire 来到了彩虹大气泡，天气超级好，风和日丽，还很舒服。我们出来 City 逛一逛。小虫呢？很配，是不是很搭？哇！这边的水景豪宅区，还带小码头。你看，这是一个什么形状啊，虫虫？嗨，一个心形的，这应该是船上把那个桨绳撞拴在这儿的啊。这个不知道是什么，像个花一样，还挺漂亮。哎，它真的动了，你看这边也在动。如果是个 motion sensor， 它有可能是一个圆的白的东西，它不是一个摄像头，但是看着周围不像有的样子，所以有可能是个石头。对，我没有看到有 sensor 类似的东西，我感觉可能就是个 timer 吧，对，定时器，这样最简单，然后便宜。对 ，motion sensor 听起来这个东西就会很贵。解释了它的原理，虫虫也很好奇，好想住在这儿，住在水里。每天想吃海鲜了，就下面自己钓个鱿鱼，鱿鱼。啊，你还记得吗？地理书上写，我们地理上说，就澳大利亚是骑在羊背上的国家。嗯，对。啊，但是澳大利亚，你问他们本地人，他们说什么？我们为什么要骑在羊身上？在矿车上的国家。啊，对，他们这个他们比较认可。对对对，这是 apartment 吗？上面不知道了，咱去那看看吧。走。City Walk， 是一个 heritage， 就历史遗迹，所以他把以前的船坞改造了很多。但是因为这边政府非常保留古建筑，所以他不能动这个大结构。这是个什么？感觉也是吊船的东西哈。对，吊轰。哦。像那个时候的机械结构，那种大齿轮，然后就靠工人转啊转。对。然后用那个什么滑轮可以减轻好多重量。对，但是感觉这都是很辛苦的体力活。哎，这个建筑很有趣，一半是这种古典的石头房，另一半是现代的这种公寓楼。啊，这个就是刚才我们看到这个楼的主体。嗯，它怎么样改造？连设计图都给你放好了。嗯。啊，你想当年，这个是在什么时候？1907年的时候，这个街是这个样子的。这是每一个船都dock在这里，然后这个上面就是卸货了吗？应该是。1907年，我们大清刚亡了。这是悉尼的新赌场 The Crown， 建在海边的一个刚完工。这附近都是大楼。今天的摄影师 Claire 阿姨，讲解员加摄影师。哎，你不觉得这条小街很像我们北京的胡同？对，就是那种什么平安街，然后那些的比较骑自行车。然后你才会走到的这些街区，对，平安里那些。对，平安里这边的街区就非常的舒服。这个超英式，是吧？这个红色的、那个、超英式。啊，这家我觉得打理的挺好的。嗯。啊，它还种好多三角梅，很漂亮。他们这种排屋一般都是很细长的，走上去有两层。这种小木窗。行了，这是虫虫掉在地上的坚果，但小鸟会把它们吃了的。嗯，对，小鸟会感谢虫虫的。对，因为这些都是非常好吃的果子，也没有些其他的东西，小鸟会把它们当食物的，他们会谢谢你的。没关系，掉了也是很正常的。我们再摁一下是吗？啊，它应该自己会离开这个现场，这样会好一点。这有什么东西？
转移注意力，转移注意力，然后就会，哎，这是北海阿姨特别喜欢的那个房子，这个真的好好看，里面还有三层，真的好看，在这条街上最亮的仔，最亮的仔，而且刚才在下面还看不到它的全景，对，现在走过来，而且我记得还看一个白色的。